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什米娜。那么今天我要跟大家提醒一些即将到期的活动，大家可以依照这部影片来检查自己还有什么活动还没有参加。那首先跟大家提醒的是，巨人的合作即将在本周日就结束了，所以有关于巨人所有的东西也在本周日就结束。所以大家如果说还没有刷相对应的卡片，还没有抽卡的话，要把握时间了。首先我们上个懒人包，关于巨人有哪张免费卡是需要练的呢？首先我先推荐把莱纳练到双满，因为他作为队员的价值真的是蛮高的。再来如果说你有抽到爱莲的话，你可以把巨人系列给练起来，他们可以被吞并。那如果你有抽到兵长，你就可以练团长。那剩下的卡片呢，我觉得可练可不练。不过其中一个小知识要提供给大家的，如果说你是要被爱莲吞并的巨人，其实可以考虑不用练技能哦，那一样是可以进行吞并。不过呢，没有练满技的就无法加20，所以如果你最后真的时间不够练这些巨人卡片的话，可以考虑各刷一张，不一定要练满技。接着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巨人最后一次的合作加倍即将在本周五登场哦。大家如果说还没有抽满10抽卡片想抽的，要把握这一次最后的抽卡时间。如果你石头有限要抽这次巨人10抽系列的话，我会推荐只有100颗石头左右就抽米卡莎跟阿尔敏就可以了。有多的石头建议都省着，因为接下来有更多的合作啦，以及黑金在等着大家。那如果说你有170颗石头，其实保底爱莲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当然最后如果你钱太多再抽兵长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是游王要复制人的话，爱莲是最多两张，阿尔敏是最多两张，兵长最多两张就可以到达最大效益化了。但是如果你只抽到一张二奖的话，我会推荐你可以先留阿尔敏，他的本身加班能力是比较优秀的。当然这两张二奖我觉得都是蛮重要的一个队员卡。那么小奖的部分呢，其实各一张就 OK 了，并不需要练复制人，所以有多的小奖可以考虑把他们都卖成金魄。那么接下来就跟大家介绍一些即将到期的活动。那有关于巨人所有的合作内容即将到本周日就结束了，所以大家要参与的话要把握时间。大家可以点塔的下面这个城墙就可以看到大部分合作的一个关卡。好，那要注意的是每一个合作关卡都有挑战次数额外送奖赏的内容，像是这个入门级跟战力级哦，各通关指定的次数就可以获得额外的奖赏。那这个格斗数也是分一跟二哦，各通关五次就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了。那再来是超大型巨人的这个关卡，也是各通关五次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。那再来是极客地狱级，要记得先解成就拿暗金魄，再来通关五次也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。最后是这个莱纳的地狱级，一样是要解成就会有光金魄，再来是通关五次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。好，那再来这边。接下来是这个铜墙铁壁的盔甲哦，这个是一个挑战内容，通关四次可以直接获得光金魄。末日的地名呢，主要通关好像有两颗石头，累积通关五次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，其中包含是勋章跟背板。那再来是这个车力巨人哦，通关五次可以获得灵魂。这个巨二哦，可以获得灵魂。那再来这个一样是分一跟二哦。各挑战五次就可以拿完所有的奖赏了。好，那这边大概介绍到这里，紧接着有一个比较特别是点右下角有一个城墙守卫战，这是一个小游戏，但是这个小游戏是有奖赏的，如果你到达50万分就可以获得魔法石一粒，最高到80万分呢就可以拿到所有的奖赏了，并且参与五次可以再获得额外异彩史莱姆25只，所以大家记得去玩这个小游戏哦。那这边说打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到限时商店里面去兑换你想要的一些奖赏啦。那比较值得注意的事情是，如果你要二奖兑换的话，也是在这个合作商店里面去二奖兑换。好，那这边合作的内容大概讲了告一段落之后呢，再来是合作的故事，大家可以点左上方这里，古神遗迹里面有这一次合作的故事。我记得可以打完拿石头。那说到合作呢，其实工会洞里面有一个合作的关卡，也就是这个炼技能小怪，如果你还没打过的话可以打一下，也是有一颗魔法石。好，那关于合作的内容差不多在这边介绍告一段落，紧接着我为大家介绍自家的系列。首先是这个副本，这张卡片是还蛮推荐大家可以练起来的，不过它是超技的一个系列角色哦，所以你要刷很多张才能练到满技。不过对于妲己来讲哦，木妲己这张卡片是很好用的队员。
好，那再来是两个双周也即将到期了，这两个双周呢都可以解成就。好，那打过高级的话也会有魔法石，所以这两个双周一共就有四颗魔法石，大家别忘了去打。好，那再来是二月份的 LV 石也即将到期了，大家记得全部都打到通关，就可以获得所有的奖赏啦。那再来是妍希的活动，这个也是即将到期。那记得这个之前开的梦魇级可以解成就，即使之前打过呢，也可以获得这个零金破的一个奖赏。那建议大家就是通关拿魔法石。那再来是十周年的一个商店，十周年的商店呢，也即将到期了，大家记得把身上的点数给换一换，自己想要什么就换什么吧。那右上方这个时光旅塔也即将到期了，在本周日就结束了，那大家一定要拿到这个好用的功能卡，这张是神创，非常好用的一个队员。好，那这边用完之后，紧接着就是妍希的兑换商店啦，大家可以点进商店里面就可以看到角色兑换，那一样是公安妍希，这边可以直接用50颗魔法石直购，如果想要的话别忘了，这个一样是到本周日就结束的一个活动。接着的话是抽卡机，那抽卡机的部分呢，合作的内容即将在本周五会有一个大涨加倍，所以大家如果要抽合作的话，建议是本周五之后到本周日之间可以去抽取。好，那再来是妍希的这个黑金抽卡机也即将到期了，古币封印也是一样到本周日就结束，那这次的抽卡机内容大概在这边介绍告一段落。好，那大概就是这一次即将到期的一些活动内容啦，那希望有帮助到大家，更这个可以拿奖赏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，如果还喜欢这个系列，不用了按个喜欢给我们辛苦的制作团队，让我们更有动力制作类似的影片给大家，也不用了按下你的订阅钮，我们现在正在冲40万的订阅，谢谢大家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，大家拜拜。We'll be right back.